包包了，依照惯例就是在检查包包之前呢，要聊一下他们几位的过去这一个月的性生活。欢迎四位女性。不知道这件事吗？不要再装傻了，好不好？大家知道这个规则的。啊，今天除了四个女生之外，另外还有一个男生是来确认说女明星包包里面有哪些男生会觉得很荒谬的东西。那你们那边那个是？啊，是最近，我以为是我，你刚才不是我在一场里。最近通告量有变大吗？没有哎，没有，完全没有啊！怎么办？飞行的音乐，哭一下，赶快哭一下。而且还有什么啊？你这应该是你新的那个吉泰鞋广告里面的衣服吧？好羡慕。我觉得请大饼来以男生立场讲女生包包根本不成立啊。对呀，因为你包包里可能有更多琐碎的东西。对呀，他包包里面甚至会有电灯泡啊、电线啊这类。背那个干什么？我妈的，还曾经有 AV 光子线，我都不要带那个。你包包里面最荒谬的东西是就是 A B 端子线吗？不是，那是我妈妈。你对我说，那你个人呢？嗯，他背这个是要给我们看，就是说我有带包包来。OK， 而且我刻意挑了一个比较简洁的，有没有？霹雳包，好怂的名字。你刚刚说的什么？霹雳包吗？这就是霹雳包。你不要以为斜背就可以。你旅游就是弄霹雳包吧？我不敢。今天意思是看一下大饼的好了。可以不用看了，没关系，要干嘛这样？没关系，索性看一下好了。但是 Hello Kitty 的不是他。来，那我来拿。我会有违禁品吗？男生的那个笔记本还要看吗？可是我不懂为什么男生会用那个。好花俏、哦。对啊，好花俏、哦。请问男生为什么不能买 LV 啊？你们很奇怪。不是，起码都是彩色的。是彩色的。啊，是吗？这是彩色吗？我看起来好酷是不是？还有七块钱，所以目前为止觉得还算合理嘛？非常合理啊！我稍微整理过了，我不太敢看他笔记本，我怕看到一些，比如联络人的方式，是不是？没错，我早就把那本换掉了啦，还是要防一下。女生是不是觉得自己包包里那些荒谬的东西都不荒谬？不会啊，不会啊，就是都是需要的东西才会带的。然后你们的男友们都觉得合理吗？就还是男友从来不检查你们的包包，好有技巧的问话方式、啊。不会吧？不检查，所以大家都有男友的，对，大家都有隐私权。他们都有男友，你不知道吗？那我不知道了。而且杨雅竹哦，她甚至是一个小孩，但是她情路是最丰富的。对，她一定很厉害。她就是出道，感情上出道很早。吓到我，跟你说，杨雅竹甚至是一个小孩的妈了。可是李毅肯定答不出来，许安安的绯闻对象有哪些？你答得出来啊？你答得出来？我跟安安拍过戏啊。好，那你讲一个。我的好兄弟啊，田家达。田家达。田家达跟他是真的交往过吗？都是好兄弟。是鬼吗？对呀，好像是对。是哪一个是真的？都是很好的朋友。如果没有在一起过，怎么能够叫做正式分手？对，就是。可是那时候我在大陆哎，我听到这个消息，我也是晴天霹雳。你是去大陆才分手的吗？没有，根本就没有跟他在一起。你晴天霹雳是指非常难过的意思吗？不是，我是觉得为什么我在这边，然后莫名其妙对方还有一个人说，哎，我跟他分手，根本没有在一起。说田家达是不是？对啊。所以是田家达单方面在放消息吗？那你要问问他，我觉得应该是。我们欢迎田家达。我哪有那么多？我老套，我也太老套了吧我。谁小丽金？张家慧的绯闻只是一个会送包包的人而已。我没有绯闻呢，你男友不是送了你很贵的包吗？我从来没有绯闻呢。对，你怎么搞的？因为张家慧好像一直以来就是有固定男友，对不对？对，七年来，所以送5万块包包就是那一位。嗯，哎，你怎么会跟一个男生在一起这么久啊？就喜欢啊。所以等一下送行李箱进来那位安全人员就不用帮他介绍张家慧了，因为他对于已经死灰的人就没有兴趣。杨雅竹，对，你觉得这个？因为我们等一下送那个你们的包包进来那位安全人员，他其实就是。兴趣很广泛，所以我们会让他就是跟大家多接触一下。所以他除了从事安全业之外，他也希望借机认识一些，对，他也想要交内容。就说他是色情狂就好了，讲那么难讲什么？感觉你现在19了没有？还没，17吧？你还是17？你还是17？大家认识他这么久，还在他从国小就出道了，14岁就你有完没完？刚出道的时候他有来拍我们的那个。这样比起来，你们两个真的就是老人，然后我们两个应该是干尸了耶。对啊。
七，十七，你人生过太慢了吧？对啊，十七岁啊，我也觉得有点慢。很多人问我，等他出道十年，他才25岁。好好哦、对啊，永远都那么新鲜，帅个屁呀、啊！十七岁你不可以乱问喽。十七岁算了啦，讲了大家也会吓到、啊。但现在有男朋友了，现在没有男朋友。我觉得我没什么好问，可以跳过。一定要的，因为问了我不是。安安怎么可以讲？哎、欸，安安刚才问过了吗？不是，安安有一个重要事情，他被剧组人员欺负了、啊对对对，然后开了一个记者会。看报纸。其实没有算记者会，那时候只是因为。回来的时候，因为很就是你这样不怕得罪制作人吗？那算是一种拍戏的甘苦谈嘛？因为通常你真的在演员在拍戏的时候，真的受一些委屈，你还是会希望当下如果真的气氛很好，而且又是那样的一个轮爆戏的时候，那种气氛还要很好。那个当下快结束，对，当下氛围就是那个样子，然后拍起来就是很真实，因为通常希望所有武装还是时装，武装。你是怕你讲了之后，大家会说那本来就是轮爆戏，一定会不舒服，是不是？我当下其实有喊痛，然后大叫，然后哭，然后就停在地上，就一直哭，一直哭。他们以为是演戏，对呀，他们觉得我入戏太深。那拍起来应该很精彩，很真啊，因为就真的很真。所以结束之后，你有没有去跟那个人讲说，你刚刚让我很不舒服？因为其实那个林，你这句话也有语病哎。你刚刚让我很不舒服，对啊，好像在挑逗他一样，在鼓励他。我根本就不想跟他讲话，然后他当下也应该觉得他也吓到，他也觉得我反应就是太大了。当我哭完之后，就算认为我入戏太深的，也会知道说我就真的不舒服嘛。对，那后来就是再有第二个，比如说因为是轮爆，所以有接替的，之后就变成是女生副导穿着兵清兵的衣服就。来副就是女副导来抢，副导来帮忙。那新闻写的很像是说剧组人都不照顾你，对，所以我就觉得我其实没有，我根本就没有这个意思。然后我也觉得他们就对我已经很好了。我看你不用管别人的想法，你不舒服就是不舒服，不用管其他人的想法了。对啊，而且没有说谎嘛，讲了就讲了。对啊，所以如果徐艺迪现在还有点人性的话，应该没有办法再问他。这个月的事情了吧？本来就没有要问什么啊。好，那我们在看他们的包包之前，研究一下最贵的包包好了哈。可以有买过最贵的包包？50000多块。啊？什么？这样很过分吗？太贵还是什么？贵。50000多的包包？你是等一下是太贵还是怎样？可以买冰箱了耶！冰箱你又扛不出去。大北，你怎么会讲那么男人的话、啊？弄个推车就推出去了，而且现急就有冰块，还不用去投饮料。可是你也买过很多奢侈品啊。我没有买过包包，他买过很贵的马桶。你买过？对啊，那每个人花钱的地方不一样，女生就是很爱花钱。对，所以我不能惊讶一下吗？你很奇怪。可是50000块算是还蛮合理哦。大北，你马桶多少钱？我妈很熟，可以买两个包包，而且是非常贵，而且还带不出去呢。你的包包会帮你的屁股冲水吗？我的会。你的包包在冬天你要坐上去的时候，它会先帮你热好吗？我的会。可是他的包包会有很多人看到，你的马桶只有几个人可以看得到。我上次带已经带我的马桶来这里，大家都看到了。你要重新去看一眼。把马桶带到户外来给大家看。对，可是你那个马桶带到户外之后，不就不能插电？它不能表演那个自动开关？而且它也不能摸你的屁股、啊。谁晓得你们这节目没有准备延长线？我本来是真的要插电啊，那时候。所以柯以龙，你是有好几个50000块的包包，还是说就是唯一的一个？那个牌子有好几个，但那个是最贵的。那其他是多少钱？没有啊，它最基础就两万，没有啦，2万多啦，3万多的。哇，你真的看不出来，看不出来，对不对？可以。我以为你专用便宜货。对。尤其你穿的那个。什么？就是很像，而且他要做洗脚类，他要做洗脚类。对，洗脚类。对，我应该整个干脆背那个录音包出门。我刚才跟他聊啊，我说你应该是背那种超级大，像什么睡袋都放在里面。他每次来我们节目都没有看出来他很富贵的样子。都看起来没有，其实看起来蛮算是便，就是。没有，我只有唯一。是要说他身上东西乱搭，对不对？没有我。对。不要再羞辱我了，真的。看一下柯以柔今天的包包长什么样。对你今天的穿着，你是配平价的还是昂贵的？柯以柔，你可不可以站到前面来迎接我们的安全人员？为什么？因为大家让大家看一下你今天的穿着啊。对啊。对，来这边站一下。来这边站好。他会对我怎样吗？他不会对你怎么样。他只是一个很有专业的临时演员。衣服就是。好，我们欢迎安全人员送包包进来喽。我就是让女明星闻之色变的康熙宝泉。我今天任务就是查封他们的包包。
节目上你们就知道了，走着瞧。没错，他就是康熙保全陈汉典，恪尽职守，为了达任务不择手段，让女明星们个个闻风色变啊！面对姣好身材的水果妹柯以柔，康熙保全会使出什么方法取得她的包包呢？柯老小姐，我怀疑你的包包里面有危险物品。我没有放危险物品啊！哎，你要干嘛啊？我吃的东西还有放包？请你合作。是康熙的保全，我是康熙的保全，好久不见了。我知道大家，你要不要模仿？都很想念我，不知道大家还记得我吗？还记得我吗？还记得我？就算我记，你不可能听不见。不是，我想揍你啊！稍微有点兴奋，还不错，对对对，你练了节奏也乱掉，对对对，稍微不会，节奏很好。没有，我最主要的是送包包进来，大家不要模糊焦点，好不好？你的眼睛突然出来蔡圭姐哦，好，安全人麻烦帮我们打开好不好？好，好，请把包包拿出来。哎，这个这个是5万的那个吗？是啊，哦不是，干嘛带最贵的？有，为了感谢辛苦的那个安全人帮你把包包送进来，你要对他表示一下谢意。谢谢。啊，只有握手吗？不然呢？我们可不是行脚节目啊！你少拿握手那头来打那个搪塞我们。少说，比如鼻子碰鼻子啊，鼻子碰鼻子，或者是眉毛碰眉毛，眉毛手碰眉毛碰眉毛，就一定会碰到鼻子跟嘴巴。那瞳孔碰瞳孔哈。上牙龈碰上牙龈。陈汉典是不是希望我们让他抱他？可以抱吗？可是你不要很下流哦。我当然不会啊，我是非常 gentleman。哇！但我没有对得起你吗？你可以带着箱子走。啊，行，没问题，没问题。看起来很像是一个好心的保全帮助一个衣着不佳的妇人。你们好开心。等一下，拎一下你的包包，我看看你今天大不大。好，请时尚大王的妹妹小 S 讲一下。我也是时尚大王。啊，对不起。我觉得这包包跟她非常搭。怎么说？因为这个包包它本身就没有什么就是特殊之处，是这应该可以装很多东西吧？我觉得最搭的是那个它露出的那一节红红的，然后这是最，你是说这个吗？对，那个露出的那些花纹跟它真的搭，对，为什么？这不是中年妇女才会发生的状况，没有注意到的，像偏露出一节这样水壶，是因为而且选的偏我每次早上出门的时候包包一定会是最重，然后晚上回去的时候它已经就开始清空了。你到这边来，为什么？李毅，你喜欢他今天的穿着吗？还好哎，等一下，我觉得明明就讲包包，你们这不是我可以又来偏衣袖，我可以讲一句话吗？我觉得他今天这个包包啊，如果不是金色的，我想说会是哪个妈妈里面带奶粉装奶瓶之类的。对，他为什么这边也有东西露出来？而且这我刚刚用来装，是用来装奶粉的。而且通常露出来的东西，要不是就是常用，要不就是想故意让别人看到你带的那个。你好，那许安安这个贵不贵？这个我摸一下，不贵吧？摸一下。张嘉慧，你估一个价，我猜2000多块。2000多，许安安呢？最少要10000吧，因为它是真的皮的。对，我们两个人怎么估的差那么多？我也是猜10000。哦，这应该很贵哦。对啊，有两个人猜10000多，一个人猜2000多。而且小 S 呢？这是个有牌的。我觉得刚才背在他肩上，看起来真的是像是1000-2000的东西耶。所以可不可以告诉我们？怎么会这样？这个是我打折售买，是大10000块。不打折的话呢？打折应该要。快30000。打折的时候买，那你买了以后有去报警吗？你被骗了啦！当然是 Burberry。对啊，我第一次看到它有没有格子的东西耶。对啊，就是因为这样，所以我才，因为我觉得它格纹的很适合上班族。你好低调，你买了一个，你把整个包包撑到变形了，你看到没？因为没有，我就说我早上出门的时候它一定会是最。它现在下一步就要变成金刚了。真的是。快点变！差一点。这是什么？好可怕！为什么要带？是为了食物，是不是？是为了养生还是怎样？对，养生，因为每天就是吃一点番茄或……番茄汁应该塞在外面那边吗？不是很容易被看见吗？所以，因为还蛮小瓶的，连我公公都不会带茶包在身上。对啊，而且你知道带食物很危险，我可以讲一个故事吗？就是我有一次搭捷运啊，就看到两个阿嬷，他们就是带也是这种包包，然后两个人就在捷运上吃东西，然后他就忽然从他袋子里面拿出一个吐司塑胶袋，可是我看到上面有一只小老鼠，我那时候还想说，你怎么考验？然后我还想说，这个小老鼠是他养的还是什么？然后我还跟我朋友说，哎，他那边有一只老鼠。
老鼠，哎，就那个小老鼠就刚出生那一种，然后后来就掉到地上，然后那个我们就比这样，然后那阿妈吓到说为什么我们没有老鼠这样，然后两个人就在那边一直讲，然后老鼠都不敢抓，就后来忽然就有一个女的很勇敢就这样抓起来，然后吃塑料袋，没有拿塑料袋把它装进去，然后就放在旁边，然后更夸张的是在后面的。两个人就在那边聊聊聊聊一聊之后，他在那边讲说，那个阿妈就讲说，哎呀，就是应该是我放在厨房里面啊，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结果他在找里面的时候，又看到那个已经假了，一只老鼠，哎，超恶心的。真的吧？就在里面生小孩。就是你应该是遇到冯一刚跟宋超星在街头表演，真的很夸张，我吓到，但是很好笑，因为真的很好笑。好恶哦，是很小刚出生的那种老鼠，怎么可能目睹这种状况？真的。不过其实这种事还是有可能。哎，你人生死而无憾呢，真的很夸张，太精彩了啊！食物不应该随便放在包包里。你这真的很恶，我之前都是看过欧汉生车上长零食。这个怎么会对他的型呢？拿来戴，拿来戴。这是你的眼镜啊，这个眼镜跟盒子也太不搭了。不是那个，它不是它的原盒，因为它的原盒是软。你以为你是邵氏女明星吗？不是啊，但是好老派。对啊，真的耶。你不适合戴墨镜，不适合戴墨镜。很少的，因为我开车，但是开车的时候会需要。这个帽子超适合他的，超适合。就是乱搭一模，你快戴上去，你戴上去拍照。没办法戴。这个跟帽子有搭哎，对，这应该是下一个通告的服装吧？这是你另外一份工作吗？对，我另外一份工作的东西，永庆房屋吗？请问那件是防寒用的吗？防寒，我都看到你了，怎么防寒？那是干嘛？那是干嘛的？就是有时候因为像我们穿无袖，然后如果在摄影棚的话会冷，那因为那一件非常薄，而且它是本身就是皱的。你穿那个，然后戴。这个再戴那个帽子，然后你又可以叼一个烟嘴，就可以去演邵氏。你穿这个戴帽子，再戴墨镜，你就是那个被企业家甩掉的那种。我没看过那么廉价的珠宝盒。不是，亲戚借不？不是那个就。这不是拿来装维他命的吗？对啊。哪有？那一定有鬼。他拿来装耳环。后面这个爆点真的很大。什么东西啦？可以讲了吗？来借我看，借我看。什么？你有需要用这个东西吗？这是什么？你有需要这样子吗？什么啦？你干嘛用那个？是，但是我以为是侯湘婷才会有那个。不是，可以哦，原来是靠这个啊。我没有，这个有效、喔？有效吗？有用吗？我没有吃。你太诡异了，你跟四个男人出国，然后呢都不跟他们出门，一个人躲在房间一直吃通乳丸。你该不会一个人在房里吃完通乳丸，然后开始请前先吧？太奇怪了，到底在干嘛？黑柔有那么需要吗？你究竟有多远大的梦想，想气死全国女性同胞吗？有点难吃，他就吃他。仙桃牌痛，这一瓶不便宜耶，很贵，真的吗？2000呢？对，我记得好像3000。你怎么知道？他真的知道价钱？对啊，就是你买的嘛。不是因为有人。国外哎，小来，我找到发票了，我找到发票了。好了，还有你当的代言很好。还有一个老气的东西，水壶。水壶为什么老气？年轻女性不太会带水壶。那应该怎么办？我真的有这个，因为要泡茶。对，因为我真的没有，因为我就是很需要。那应该还有电汤匙吧？因为我把它水带酱油，我带酱油。我跟你说过，真的。怎么会有酱油？你该不会还带水饺要下吧？怎么可能有酱油？现在只要乳丸磨成那个样子。外用，有时候今天合理带，合理带完带罐装的。中午休息时间，一边吃我一边。难怪不跟人家出去按摩，好想回家。李毅，他这个包包一定会长老鼠，对，一定的，而且很大只。刚刚不是有一袋水果火龙果？我不想吃了，你去扫墓啊！带那么多水果干嘛？得有蜡烛香之类的都出来了。戴那个帽子，穿着外套，在单就是要去扫墓的装扮吗？你干嘛这样可以的？你干嘛把自己弄成欧巴桑啊？对呀，因为他们家是开水果店，还是这其实是你妈的包？你是火龙果，你还要削皮，不是很不用削那个，不用任何工具就可以吃了？怎么可能？你表演，表演给我们看。真的，所以我觉得火龙果或者是可以剥皮的东西，这样不会刺到手吗？它为什么？它又没有刺。就是你会戴那种要剥皮？真的，真的耶！我不知道火龙果是像什么？你像猴子香蕉吧？这是香蕉吧？它像猴子剥香蕉。你看，它是不是不用任何的工具？对，真的耶，好厉害！哎，可是话说回来，而且它完全不会就沾到手。但如果说吃完就可以扔了。哎，接下来我们把啤酒拿进来，就它用嘴巴把盖子咬开。可是如果你都不用任何工具的话，请问这是刮腿毛的吗？不是啊，那个要拿来削苹果，因为有时候我出门我来不及的话，我来不及的话，然后我就会带。你何苦呢？那你为什么不找一个可以不要用这些工具的水果？因为其实我觉得那种很。
你这样拿着好吗？对啊，吃掉吧。我以为就是一个欧巴桑，也没有什么好说的耶。把这整套行程想一遍，让他先吃那个，然后再拍那个。Oh my god！ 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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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等一下，等一下。还是什么东西？老婆晚安，我在公司要到9:30才回家，因为下午都在客人呢，现在累了，我爱你。哇，好幸福哦，可以哦。会叫老婆应该已经是很亲密了，还我爱你就来了。对呀、啊，还下午都在客人那。有需要这样骗我们吗？对呀、啊，需要这样骗我们吗？你又不是偶像路线，为什么要瞒住大家呢？我没有瞒住他。你干嘛这样子啊？为什么要平常盯个样子，然后私底下再偷偷去扫墓呢？你知道吗？所以他是演艺圈的吗？他是不是演艺圈？不是，不是。又有另外一封是用英文写的，然后里面也是有提到说 I miss you so much。所以是 A B C 啊？是 A B C。哇，我看不出来耶。你再仔细看，搞不好就是匈牙利的那个秃头了。他说他三级，他没有说他秃。有啊，有。他有说光头，他说光头。光头吗？所以是怎么样？刚在一起啊？是 A B C 吗？嗯，不太算 A B C 吧。那中英文并用是怎样？没有啊，基本上他中文不太好。哦，不同的人哦。啊，不是，不同的人。可以有没有注意到你是一个非常配合音乐的人吗？就音乐弹什么，你就会整个在气氛当中。所以怎么样，快快跟我们分享一下啊！对啊，祝福你嘛，快点。三个月了吗？没有，其实是重复，认识很久了，认识15年。你刚说重复吗？重复使用。你刚重复使用。哦，是 recycle 的。对，因为是以前分手过，然后又回来。不是分手很久的，是认识很久，是小学就认识的。哦，也太久了吧？结果后来怎么？看到你上电视回来找你吗？不是，因为刚好喜欢交往女明星，小学的时候就使用过吗？因为他已经在国外住很久了，对啊，所以他已经是某个程度的 A B C 啊，就小时候就已经移民。可以有，你现在给我三个不水亏啊？没有，就是是真的朋友嘛。童年时期被拆散了，然后终于又复合，对不对？是这样吧？年代不太对吧？你讲的很像是，他说他小学被送出国啊，那个男生，所以应该是在机场就哭着说你要来找我。然后对对对，他就跟别人讲了。小学哪会记得那么多啊？有，应该有差不多半年了吧。但是见面很少。你拿一个包包？猜对了耶！而且他就你跟哪个包包是他送的？可能就这个吧。不是这个，他很慌啊，他手一直在摸。对啊，是哪一个？5万块那个吗？我想他冒冷汗。好，5万块的是他送的啦。我有他的照片呢。小丽也太长怎么样？长怎么样？给大家看啦，大概有7成像詹仁雄。真的吗？真的假的？好看啊！他选了一个像詹仁雄的人，蛮文艺的。不过比他阳刚，不过虽然说比詹仁雄阳刚，就很不错啊，不错啊，大家都觉得很好哎。我今天忽然觉得有一种新生退出演艺圈念头。好，东西收掉了哈。可以有，这太妙了。东西好多。对呀。啊，我等一下包包不会出现很奇怪的东西啊。所以你那个家里有规定几岁才可以谈恋爱吗？没有，还有，随便嘛，你假装不拿这个。就初恋的时候，妈妈有比较紧张一点，但后来就还好。对，你妈妈喜欢黄子佼吗？什么什么？她跟黄子佼有在一起过？没有，没有，完全没有，就是哦，她说你很美，是不是？就好像乔通告的时候，就好像有说到这个事情，然后我也完全不知道这些事情怎么发生。你要小心，我也没见过她。所以他的话 OK 吗？他不行，我觉得年纪太大了。为什么大家都要这样子排斥老人家？你也不小心就得罪别人了。他才17，他讲人家老人是对啊，对啊。所以你的包包有很贵的吗？没有哎。你要不要先想一下，等下怎么答谢我们的安全人员？不然像 ET 一样，就用手指头碰手指头。OK， 这是我老公在跟我女儿玩的游戏。他17啊，不要让那个审判员乱搞，把安全人员。看康熙保全这身打扮，他会用什么妙招获得美少女杨雅竹的包包呢？抢劫啊！什么抢劫啊？抢劫啊！把眼睛调紧。对呀，这眼睛有点。哇，小老鼠，好厉害哦，好厉害！不是。
是我们给他一个公平的机会，就是让安全人这一次把像谢贤一样把太阳眼镜架到额头上装饰吗？好吧，可是他会掉下来吧？他很像货运行的阿伯啊！给杨晨，给他这样吗？这样吗？给杨晨看一下，可以吗？这样子可以，可以，我觉得很好，蛮有型的哈，好像小猴子。不错了啊，好，那刚那个香蕉嘞，怎么样？来喂他，第一颗的那种老科长。你为什么作为安全员老是开不 ？OK， 好，请帮我们把它扔出来好不好？哦，他睡在里面好听，暗点。真的好，十七岁的人，对啊。然后我们要手指碰手指喽。对啦，好害羞。要有人家十七岁嘛，我们也不好意思。要有 ET 的感觉哦。嗯，来。要对看哦。他很像去那种动物园，很像去动物园要喂什么东西吃的。这个很配合。好了，拿出去了。好爱你。别别。而且这个人好配流行哦，好可爱哦！请你拿走。哇，陈汉典已经被女生形容为好可爱。对，我刚才有听到谁说的？这位，这位。我觉得你喜欢陈汉典。他说没有啦，我只是觉得他这样很可爱。我觉得杨晨就刚才碰完手指，根本就要像你一样开个记者会控诉他。居然说他很可爱，去看医生。哎呀，就麻烦你背一下包包给小孩子看一下你。整个造型真的好，十七岁的，好看啊！对呀，是啊，很好。所以只要拥有青春，根本不用买贵的包包。是我在家里自己拿。还有我跟你讲，时尚品味要顾到。对，大家就请坐好，我们要看你的包包了。为什么出门要带那么大的包包？然后里面还有一个也不小的包包。这应该是化妆包吧？不是，这包包应该这个包包贵吧？看我跟你讲，浅草的扇子。都快破了。对啊，因为会折到。这是化妆包啊，医药包啊。对，医药包。医药包？你常常遇到意外吗？怪东西来了。怪东西出现了。决定好像在哪？这是化妆包，这才是化妆包。哎，他也太少女了吧？对，写日记吗？是啊，我们十七岁的时候真的会。什么内容？什么内容？他就剪了一张那个夕阳的照片，然后还有关山看日落，然后旁边竟然写。我的心就像小太阳，还有后面还有没有太阳啊？还有吗 ？Oh my god！ 给观众看，给观众看。哎，假戏真做的感觉是什么？也会像戏里那样，真的会一直在意他？怎么眼光都离不开？好想大喊啊！所以他是爱上了同剧的男演员，是不是？为什么要用原始的方式来宣泄情绪呢？后我也是有脾气的，当我决定了用这样的方式和你相处，后果自己看着办，贱人。啊！你是精神分裂吗？一下是原住民，然后一下是……还有更幼稚的，今天都第几天了，还等不到他的电话，心里头有种不踏实的 feel。后有手机铃声，赶快响啦！你不打也是有别人会打来的。对，这你们剧本这边。这你们的剧本，对演员的旁白，心里的 OS。而且配完的 OS 一定觉得自己很无辜，说你干嘛不去跟电话讲就好？你说你要干嘛？还有骂演艺圈的老人。我要听。在演艺圈真不好混，媒体好烦好烦呢。那些自以为是的大人们真的好过分，害我在那么多人面前出糗，闪光灯还拍个不停，烦死人了！凭什么管我们呀？但是你跟明道，跟明道，你跟明道，是跟明道，就没错。那一次嘛，对不对？哎，还有一张电影票哦，然后下面写一张给你，一张是我的，你坐在我旁边，幸福又紧张，秀。好精彩哦！而且你这样继续看是好的吗？是犯法的耶！跟你留的卷信相形失色很多哎，真的。人家表达情感表达多么的坦率。日记吗？好，我必须要说，她其他东西看起来都是一个非常简洁的女孩子，就人家药丸就装得很。没有，不一定，搞不好那药丸是他。哎，而且那个墨镜感觉很适合你哦。可是饼干这样子，我很喜欢。饼干这样拆开吃就会弄脏包包啦。不是，那你就错了。我该不会这也是人家偷放的？为什么我喜欢这个？因为它都是一包一包的。哦。因为就是不会有。你这是比喻讲就好，干嘛要请个示范影片？就是吃完像这个啊，都有密封袋，你可以吃吃看，我觉得还不错。哎，为什么包包里有一个还没有启用的路易斯？哦，对，这没有，这是我要拿出来跟大家说，这是我买到假的包。
假的。哦，这我好不容易在哪里买到假的？对啊，在哪里买到假的？但我觉得我真的是很笨，因为我在网络上买的。哦，然后你付了真的的价钱吗？对，多少钱？那你要花这么贵的钱买 LV， 你一定要去现场修理他的小姐才行啊！怎么在网络上买？它很便宜，它才8000多块而已。不然原真正的应该是多少钱？真正的应该要2万多吧。对，那你就是付了房的价钱。那你怎么知道他是那个？可是房的应该也没有那么贵吧？因为他那时候有说他用了什么？您觉得杰克会是谁？没有，怎么加已经是就算你要买，你要带他去，我们鉴定完之后再买。欠你钱的人传短讯给你也很妙。传短讯给你？我要听，我要听，我要听。因为就很酷啊。我要听。亲爱的债主你好，我不是不接你电话，我是不敢接啊，因为我钱还是不够还。你再给我几天的时间，我再打给你。你私下在放款啊？等一下，重点在这句，你打来的时候，我心脏都快停了。因为你恐吓别人，不是因为他一直不，其实我没有借他很多，我是因为好以前大概多少钱，多少就1-2万而已。看我跟你讲，他里面有没有喷漆，快点，他搞不好在喷漆。17岁1-2万很多，对啊，17岁就要做放款的业务了。就是以前认识，就是透过好朋友认识的好朋友，然后其实还不错，我还蛮相信他的。然后他就说什么一个月要还，到现在已经2年了都没找不到人。两年，哎，我告诉你，赶快还我钱。是女生还是男生？赶快还我钱！所以一定是有爱情的关系，没有，真的没有，我没有了。我们有一个朋友也借他钱，没有了。我告诉他，你认识这个，我认识这个，你知道这个人对不对？对对对，我知道这个。那你是看哎，攒到2万块，他好，对，很激动哎，没有，这是不还吗？等下，等下，有一张还蛮精彩的，哪有？什么 ？Oh my god！ 什么？吴伯瑜跟景瑜文的幸福妇产科，那个医生该不会是个韩剧吧？定期，因为我妈都会定期叫我去检查一下。看宝宝会动吗？不是啦，我妈说那个来了，我妈说那个来了以后就是要那种6分钟护医生之类的。至少她应该很卫生。我觉得她是一个很注重卫生的人啊，她妈妈也很照顾她这方面的需要。李毅的女朋友是不是有上过我们节目啊？嗯，方思雨。黄丽雅，还有黄丽雅坐你的车，对不对？黄丽雅那是误会，那就是误会。我跟你讲，他跟房思雨在一起，然后还劈腿黄丽雅。我没有。对，我跟你讲哦，因为他的那个爸妈一直叫那个房思雨生猪宝宝。猪宝宝，对对对，是有这件事吗？对对对对对。麻烦我公司的人，我真的今天为什么来上这期？为什么这不能聊吗？对啊，房思雨都讲了。没有，就是。他真的跟他蛮好的，然后好，我蛮喜欢。好，大家帮你生宝宝。你蛮喜欢他的，我蛮喜欢。现在还没分手吗？没有，就是。那你干嘛要劈腿王丽雅？对啊，我没有劈腿王丽，王丽雅真的没有，王丽雅真的只是朋友。那你王丽雅真的没有，这房子有，房子有啦。希望以后可以在一起啊，对啊。十二年可以结婚是不是？就希望以后可以在一起。先努力，好不好？他好无辜啊，他被迫在我们节目做出承诺，怎么办？但是王丽雅真的，王丽雅真的没。我们要看下一个包包了，圆圆请到前面来。看似暴风雨前的宁静，准备搭乘电梯的许安安，咱们康熙保全会使出什么绝招取得他的包包呢？你有准备好了怎么答谢他吗？安安应该可以那个做一些比较成熟的动作，脸碰脸或什么的吧。对啊。好，耳朵碰耳朵，耳朵碰耳朵啊，耳朵碰耳朵可以吗？不然都看。安全人耳朵碰耳朵可以吗？当然是没有问题啦。你这副眼睛，哎，可是安安刚拍完古装，就把你们耳朵碰耳朵，然后再一起脱单好了，好不好？好，1、2、3。好奇怪。耳朵你们就很敏感呐，安全人麻烦带着皮箱走掉，好不好？然后麦克风还给我们。对，都已经脑袋一片空白了。耳朵换耳朵舒服吗？包包很适合安安。嗯，包麻烦背一下吧。哦，好。但应该是你最便宜的吧？可这个不便宜吧？对啊。安安背到那边去，让大饼帮你开始检查。来来来来来。哦。好，这个包包价钱可以告诉我们吗？这应该5000以内吧？对啊，还是什么周年庆换的？这个是车的金色的蕾丝，没有，这个是人家送的，这是这个包包品牌的社长送的。真的？对，你直接认识的社长。就是刚好我有走他的秀，所以他就化妆包。你私底下喜欢中东的拖鞋，沙跟上面镶了珠宝的拖鞋，这双很漂亮。哎，等一下，可是这是做什么的？拍戏是不是？拍外景是需要沙？
是防蚊液吧？对啊，這個、但是防蚊液对我没有用啊。就像我在家里啊，跟你真的扛，你真的扛过杀虫剂出门啊？我真的扛过啊。这你还可以当定期医用，是不是？什么东西啊？大饼，你瞎了是不是、啊？我以为是内装的一部分。而且我手去碰哎，我去碰不太礼貌吧？哦，是个钉。Oh my god！ 这个小药丸吗？对，我一看就知道那是什么。你把它拿50公尺远，我还是知道这是什么东西。什么东西？不懂你为什么要吃这个？避孕药。没有，你那还不劲爆？你快看，他为什么要吃这个？这是什么 ？Viagra 威尔刚。哇！现在不是我的啦。不过我听说它可以拿来生发，你是拿来生发的吗？所以这个是你吃，然后这个是男友吃。对啊，还。好贴心哦，还是说你两个都吃？一个 set 都准备了，对啊，套餐。许安安吃过了，那不是我，那真的不是。许安安你也太周到了吧，一次就准备一足，不过药还是别乱吃，要注意身体啊。所以手机里面。跟那个照相机里都没有东西啊！我要推荐这把梳子啦，它其实本来很普通，可是跟这个跟它那个放在一起，你真的是两面人呢。你穿镶钻的丁字裤，然后就吃避孕药，对啊，好忙哦，你 schedule 很满。而且你看哦，他还赖那个裤子不是他，跟这个拖鞋明明就是一组的、啊，你自己看，一组的、啊，一组一组。可是这是新的吗？你要是不是？张嘉慧，麻烦你到桌子前面来。好，造型怎么样？就是很正常，正常，正常的。他最不搭调的应该是看完前面几个人以后，他居然还可以这么神色自若，他已经准备好了。他包包应该是清得很干净。对，我真的包包本来就没有什么东西。耳朵、手指跟那个拥抱都用掉了，鼻子所以还剩什么？鼻子可以吗？鼻子碰鼻子，不行，他敢，不行。牙齿碰牙齿，不行。尾椎碰尾椎呢？好，他就这样决定了。腰啦，腰好不好。脊椎骨的最后一节哦，那很难突破。好，尾椎碰尾椎，要怎么对折？好，麻烦安全员进场了。刚结束录影的庄家慧又会如何被康熙宝泉夺走抱抱呢？请问庄家慧小姐吗？是啊。哎，你要干嘛？你要干嘛？节目上你要知道。帮忙啊！帮你争取到尾椎碰尾椎哦，我好福利啊。可是如果你刚好脊椎侧弯的话，就没办法。刚好没有。OK， 好，我们先看尾椎碰尾椎，来加油。尾椎凸出来要很翘，哎，你要再很翘。Oh my god， 你好猥亵哦。对呀，你吗？有。要不然再看一次有没有猥亵？哎，结束了，没有结束啊，嘉慧你没有碰到啊，我刚才碰过他了，一二三，好奇怪的感觉啊，我来办正事了，啊，刚才不是，为什么我觉得每次拿出来都好不利落哦，哎，两个，哦，我都会随身带个购物袋，这么用心，好，谢谢安全人员。拜拜，好，我们来，一边负责一个，那个看起来就很，我把手机拿给你了，很重，来，嘉慧，请你到位置上，好，啊，这是一个不错的牌子，哦，这牌子不得了，哎，买的，我画不下去，怎么样？我看，精彩，什么？完全亲热，我怎么不知道有这本杂志？爱的初体验，闺房秘籍，而且还弄得像婴儿母亲一样，嘉慧，你去哪里买的？对啊，因为我不敢讲这几个字了，我看，我敢讲，快给我。好可怕哦！哎，你去哪里买的？闺房秘籍纸上交战，你这种起码要用书皮包起来吧？你还停了停车格去买的，对不对？去哪里买的杂志？我为什么不知道市面上有这一本？新食堂有卖这种书吗？而且那个书拍的好，我不晓得，好像很正经的样子。大饼有一篇是助兴药物大剖析，好来，我俩送回来。快点，徐妈妈很想听，快点。徐妈妈。他是我们节目忠实观众啊！这是什么？许妈妈，我要念喽！李子夹，李子夹，为什么要带着这个？就可以把我们头发夹直啊！哎，我要念。做造型哇，大家都有好多怪东西。我先讲一下温馨的啦，他有在捐钱。好，来来，告诉我们，告诉我们，这是我帮我男朋友捐的啦，不是我捐的啦。哦，所以他们两个人已经不从事肉体的活动，就大家都走心灵路线。请问你们是叫我来拿这本杂志，然后就彻底的忘记我？对不起，你不要这么计较嘛。没有什么嘛，对不对？算了，他可能转台了。好吧，不是男生。哎，你的手机怎么会反应慢成这样啊？偷看别人的手机还报名？报名？哎，都会有妇产科。妇产科。哦。哎，这个医生，哎，你是去哪一家？詹
你们真的都有妇产科医生的名片？为什么你们要去妇产科？女生不看妇产科看什么？对啊，每个女生一定都对啊。那你们妇产科的名片都印得很像泡沫红茶。啊 ，Cindy 手机里面有什么？寄件者是 Honey， 嗯，我要睡啦，早点回来啊。哦，就对啊，对，所以是已经同居了，是不是？没有没有，所以他就是一个完全稳定的人，蛮稳定啦。对，我还是有自己的家。张家慧这个策略还不错，就一开始就开诚布公，然后就。他们两个对话都非常无聊哎。我起床了，要去吃早餐。就这样。还有为什么？还有魔幻至尊好好看。对啊。为什么不加一些什么爱你啊这些东西？我们已经过了那个时段了，而且他一直在跟他报备他看了什么电影，我在看 Prada 的恶魔哈。蛮有事这种做实况转播的那种。没有，可能我在工作，然后他没有办法打电话给我。不是应该是一起看吗？而且我第一次听有人看完 Prada 恶魔的感想是哈的。再去读啊，对，这很诡异。对啊，看完应该还有更多什么。所以请问他是从事？哎，他是从事有这么陌生的一般的工作这样子。什么叫一般的工作啊？他自己有在经营别的事情。他是什么？哎，他是我遇过话最少的一个男朋友哎。真的话不多哎。我到家了。对啊，没了，就这样。就是要跟我报备说他回到家了。这样好浪费简讯，他可以一整天一起报备啊。还有一个，还有一个。我要睡了。S， 我觉得他根本就可以用那种储备好、已经打好的简讯吗？我有没有说？我说你根本就是储备好，然后时间到就传给我。可是这样看起来，你们整天都没有碰到面。是他睡的时候你醒，你醒的时候他睡吗？没有啊，有时候我就回家啦。可是如果你已经睡在旁边，他干嘛要传简讯跟你说我要睡了？我没有天，所以我们没有天天都睡在一起。张家慧，那在演艺圈遇到别的帅哥，就根本跟你无关了，是不是？无关哎，而且真的就是绝缘体，不会有人来沾我。再也没有，你几岁啊？25就才25过着这种青灯古木的生活，是不是废话哎？直接去加入峨眉好了。所以他可能啊，很无聊。所以他包包正常。25岁正是那种一点小事你就可以把你整个都撩起来的人的年纪。没有啊，我觉得今天还是杨雅竹很厉害，因为他对好多事都展现了好有经验的。说法什么有哪有？然而他的年纪却又那么轻，对不对？对呀，经验的说法，你的回答很不像17岁。对，比方说什么妇产科医生啊，然后什么感情怎么样啊？可是我想最敬业的应该还是可以的啦。对呀，他今天通乳丸真的和水果。好，谢谢四位跟我们分享你的包包，谢谢李丽，谢谢海关，你的包包是最贵的。